完了呀，各位大哥，昨天才搬的新家呀，今年就要没了。挑战荒野钓鱼求生30天，和其他3名选手共同竞争，第1名赢10万大奖和10万元的放流鱼苗。今天已经是比赛的第10天了啊！转眼这个赛程已过1/3了。就在昨天，我们不仅是乔迁新居啊，而且洗中了一条15.5斤的大草鱼。目前我们的渔获总榜以27.3斤稳居榜首啊！而且现在我们的物资也是全场最富啊！这个日子啊也是越来越好起来了，但是丝毫不能飘啊！我们今天继续加油努力。这今天一大早啊，不知道这是在干什么，好像在捕鱼啊，各位大哥。这今天不是凉了吗？估计这个鱼是比较难钓了哟。今天渔业公司在捕鱼啊，不知道对这个鱼群的影响大不大？感觉应该还是挺大的。看到前面一张大网，后面又有船在那里赶，哎，今天应该很难钓哦。我们来开点饵料试一下啊！今晚吃鱼果然心动。如果饵料都没口的话，那就真的是凉了呀，各位大哥。还是来到了我们昨天上大草鱼的这个钓位啊，这个窝子算是养成了，草鱼、鲤鱼、青鱼都上了啊，看看今天怎么样。鱼竿还是用到了这根卧顶王者神剑3代大物竿轻量版7.2米。最近涨水啊，这鱼都会在边边上来找吃的，我们一直都钓得很近啊，它都爬到这上面来钓了。高里头。在这坐了几个小时啊，是一个口都没有啊，各位大哥，都快在这里睡着了。看来这个捕鱼对鱼群的影响还是蛮大的。钓饵料罗非都不怎么吃啊，哎，还好我们昨天钓了一条大草鱼啊，现在物资还算比较充足，先回家做饭吧。先到我们庇护所这里来挖个灶出来啊。好嘞，刚刚好啊。今天中午我们吃个腊肉配米饭啊，昨天换的腊肉还有大米，腊肉来2根，还剩3根，开整。水搞里头，再把我们的大米下进去。让米慢慢煮啊，来把我们的香肠给它切好。这刀也没有，只能用这把破伤风之刃了。这个刀感觉切都切不动。这切出来还是有这么多了，先装到碗里。米也煮的差不多了，把米汤给它控出来。哎，这个米汤真香啊！哎，米汤控干，我们再把腊肠搞里头。盖上锅盖，转小火，让它慢慢焖，焖熟了就可以开饭了啊！开饭喽！哇塞，好香呢！这让其他3大恶人看到，那不得口水都流下来了啊！看这香肠，太 nice 了！装完。哎，这米饭也是煮的相当的成功了。刚好1人1碗呐。这怎么得了啊，各位大哥，这个生活太好了。先吃个腊肉，太香了，满满的肉香啊，太过瘾了。老板，赶紧来吃。怎么样，老表？相当nice。
争取再多钓点鱼，我们把腊肉也换回来吃。这个生活真的是越来越好了。吃完饭，我们再把个人卫生问题好好的清洁一下啊！很多大哥都看不下去了呀，说我一天搞得像个乞讨的一样，这衣服穿的都包浆的不成样子了，头发也油的能炒菜了。说实话，自己也看不下去了，今天好好的洗一下。救生衣高的头。哎呀，爽啊，各位大哥！哎呀，舒服啊！这衣服啊，应该是洗不干净了，主要是没有洗衣粉了。不过也没事啊，把这个汗味给它清一下。再用这个木炭把牙齿好好的清洁一下。在野外没有牙膏牙刷呀，这个木炭的清洁效果还是很好的。再用这个草木灰把脸和头发洗一下啊，这个草木灰能达到去油的效果。洗完瞬间感觉是清爽了不少啊，各位大哥。下午我们还是在这个钓位上来好好的守一下啊，每天下午这个位置的机会还是很大的。狂风暴雨要来了呀，各位大哥！好大的风啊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哦！我的妈呀！哎！妈呀！我的妈呀，这个风好大呀，人都要吹跑了。我们赶紧回庇护所吧，看看庇护所能不能扛得住哦。哎呀！完了呀，各位大哥，昨天才搬的新家呀，今年就要没了。哎呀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雨终于是停了呀，各位大哥，这下真的是天都塌了。我们昨天刚乔迁的新居啊，现在一下子变成这个样子了，雨布全部都撕烂掉了。哎，真是厄运专找苦命人呐！还好我们这个主体还是比较稳固的，这个顶呢还没有被掀飞，还是勉强能睡的啊。只不过我们这被子全部都湿透了呀，浑身上下也全部都湿透了，还好还有一件干的外套啊。老表，今天晚上我们2个人要抱着睡了，明天必须要找节目组搞一张新的雨布过来，不然这不得行了。哎，那我们就明天见了，各位大哥。